要说几句话嘛，对。谢谢各位，对，谢谢。好像就没了，这样我要问你10个问题啊，来跟大家提一下，因为其实评审看了这个片子《圣战》啊，这个片子因为在那么高的难度下啊，去收音、去制作这些音效，不但是这个子弹穿越的这个声音，人掉到水里的声音，甚至在奔跑的时候这种100脚步的声音，都做得非常非常的细腻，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这当中的甘苦吗？这个是我们那个前期跟后期一起努力的结果。那个前面我们在山里面在做这些事情，然后当然安全第一啦哈，然后做完以后尽量做到以后交给后期的那个舒瑶。好，那舒瑶说几句话吧。我觉得如果没有汤哥在现场那么龟毛的录那么好的声音给我们后期也没有办法做出这样的东西，所以其实汤哥要拥抱一下子。从来没听过这种事情。真的，只是没有人告诉你。那舒瑶这次是你第1次入围金马奖那第1次入围就得奖啊，心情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觉得自己很幸运，可以从一入行就跟杜笃之杜老师还有汤哥他们这些这么优秀的前辈们一起学习，所以我觉得很高兴，谢谢。那我们也恭喜2位啊，也帮我们恭喜一下杜哥啊，他家那个金马奖应该可以摆1层楼了啊，那个汤香竹也差不多了啦啊。好，2位有没有要补充的？啊，你们都剪人家的声音，自己都不发声音。好，那我们恭喜2位啊，赛德克巴莱又得了1座奖了啊。